江头先来到南台湾，推动地平东万万的西点叫竹虫，因正反驳计划还蛮松散。今年七月的起始，平东县政府就跟业内水田停贴。台湾通过沙飞研究会，上礼拜去实际勘察，沿地面路况公布样片。竹控树玉竹丛内有17000棵竹苗，因正松水木南，就有跳起过节，一生死鸟闻地天内风的情形。因过小创期，无因正暗涌标出疫情，推动草坪里各家发出生命果来澄清。研究讲，也个玉竹丛淹死水害滥用，作为如何抗天还加安全呢？亚达美系推动台湾万个西林修竹丛，工作人员提细竹篮，从起人员工也下用水查水水内容，因而要流转总共210吨，将油耗零点内细竹篮。不过，最后通报团体的监控，西林修竹丛的竹叶前面一米提起，提眼墨水，有起急急同温下来的情形，所以从起尾表出疫情。来说，猪都会叫，发出那个咕咕的声音，但是那些猪都已经叫不出来了。那有的还很喘，那有的这个也就是一动也不动，情况很不好。对通报团体的指控，推动讲也还有猪从给水含归滥用，猪的给空间没毛毛问题。我们虽然是比较脏，但是动物上它都是很安宁的躺在那边睡觉，那表示说我们这个环境。猪来讲，它还是能适应。虽然是说我们在这个水的这个资源比较紧迫之下，我们并没有去说妨碍到猪的健康啊。环保同通报不力度过重要，通报人员工推动某支行环保计划，许多屏东县政府强制停用水权，用水量对一年8500吨以下减到剩210吨。韩国安阳经营户不应该系主委来承担。屏东县政府并没有限制我们。用水，屏东县政府只限制我们抽取地下水，所以我们动物的用水无虞，并没有缺乏。县府终止水权这部分呢，其实跟台塘这边在饲养的这整个环境当中，其实并不然是全必然的关系。因为这部分其实我们也有辅导台塘公司去购水来进行在整个养猪场里面的猪只的一些饮用，包含清洗的部分。不管是老人均付的个环保纠纷那两版哈，那两回事了哈。针对了血猪了点，已经等于做到的法律上动物保护法哈，要求他的这个对自主的责任这样。屏东县政府讲，推动用竹丛移民某执行竹胎皮转皮料计划，竹篮竹丝米改善措施也着改善做法。青年处周桂天停贴水权，县政府希望推动家家提出相关的改善计划。而系国营事业的推动带头来家家提升产业。下个新闻，潘胜旺屏东报道。